好，OK，那我们今天来介绍这个行动笔记哈。我们来先介绍它的优缺点在哪里哈，跟各位讲一下。首先呢，我们要先想一下，我们要为什么要做，为什么要学这个笔记软体哈。其实我要先讲，当然我自己我也常常觉得我现在最近的记忆力越来越差，所以总觉得哈，我有些事情把它记下来。你看各位如果在半年前就是寒假的时候也有来上那个 Google 日历，你有没有发觉这也是要帮忙记忆的软体？我就是现在就觉得记忆力越来越退化，所以要多学一点那种记忆的东西哈。所以那个 Google 日历是上次的那个教育训练的东西嘛，这一次变成是这个笔记型软体，除了记笔记，它也有一点点类似 Google 日历，你可以做提醒的功能。等一下我们会慢慢讲。那这个笔记是做什么用呢？现在这个行动装置现在已经这么方便，你随身带着，随时可以拍照，随时可以录音，随时可以摄影。所以笔记的东西已经多元化了。我举个例子，如果你坐在公车上，突然看到经过一家店，那个大排长龙，这家一定是很好吃的东西，我一定找时间要来这个地方吃。可是如果你今天没有当场记下来，那你回到家，过一段时间你也忘记这件事情，对不对？所以如果你在当场赶快把那个店拍下来，然后把它简单的做一下笔记。现在这个做笔记很快，那到时候等到哪一天你突然想到，台北市，我现在今天好无聊，我想在台北市吃个美食，你就可以把你在你的笔记里面去搜寻美食，或者是什么你有注记过的标记，它马上帮你调出来，了解吗？哦，OK。然后呢，我跟各位讲，各位常常去那个网页在浏览资讯，可能有时候有些人会去浏览什么旅游的网站、美食的网站，然后呢看一看，觉得这个网站不错，我们常常做的动作是什么？加到我的最爱，对不对？可是我问一下各位，你加到我的最爱之后，你后来你走出门了，拿出手机，你本来在电脑上加到我的最爱，你走出门弄手机的时候，突然想到，我上次在看哪个网页好像不错，我有加到我的最爱，手机拿起来，有我的最爱吗？没有，就很麻烦，就很麻烦。所以今天而且还有一个那个我的最爱，你只是加标题而已。哪一天你加了很多美食，有蛋糕，有什么什么，哪一天我想要吃蛋糕，我记得我曾经看过好多美食，我想要加蛋糕的，在找蛋糕的资料。你也除非要到你原来的那一台，你找到我那个我的最爱，我的最爱标题有时候还没有写到那个蛋糕哦，你还要再找老半天，一个个进去看。但是如果你能够把人家的那个网页抓下来变成一个笔记，你就先存着，就算过了1年后，我想到我想要去台北的哪一家美食店，或者蛋糕店，那我就在我的笔记上搜寻蛋糕，他就把你那个每一篇笔记，就包括那个做网页里面的每一个字，他会帮你搜寻，这样是不是很好用？等一下我们现在还看不出来，等一下我们操作完之后，你就会慢慢越来越熟悉了。来，我们先来看一下笔记哈，这边要各位要清楚哈，因为以前我常常有的观念，我觉得说笔记要做得漂漂亮亮的。其实我身上常常带了一大堆不同颜色的笔，我做笔记喜欢用不同颜色的笔做，然后要写得很漂亮。因为我觉得写不漂亮，我以后可能就丢了不看。但是现在各位要改一个观念，就是说笔记是想到什么马上记下来。OK，那你别急着去排版。现在的电脑，你以后要修改、要重新排版，都很容易。当下之下是你一有什么念头，赶快把它记下来。OK，所以你看，有些事现在不做，以后其实都还有机会做。但是如果你不把它笔记下来的话，以后你就忘记了。OK，然后呢，有时候你的念头只是一半而已，没关系，赶快写下来。但是未来说不定你又再翻到这个笔记型软体的时候，又看到这一则，你又突然又有新的构想，再把它加上去，笔记越加越多。OK，基本上是这样子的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Evernote 为什么要介绍 Evernote？我也跟各位讲一下，目前那个手机、电脑上面常用的笔记型软体，主要我们比较有名的有3个，Evernote 是一个，
另外一个是 Google 也发展了一个叫做 Google Keep，Google Keep K-E-E-P。哦，Google 是比较近期发展的啦，哈，近1-2年发展的。那它其实哈，如果有兴趣，各位也可以玩玩看。它其实已经一直在追，也是在追这个 Evernote。所以事实上 Evernote 比较老字号了，好，所以才今天为什么介绍这个 Evernote 的软体。当然，未来 Google 的这家这么大的公司，它未来这个笔记型软体会不会发展的很好，说不定也越来越好，各位可以注意。但是目前 Google Keep 它的笔记还算蛮阳春的 ，OK， 所以介绍 Evernote。那另外还有一个微软的可能有些人有听过叫 OneNote， 微软的笔记型软体叫 OneNote， 也是一样，大致功能也都很类似，而且它当然如果你习惯用 Office 的，用 OneNote 其实就比较不会觉得不熟悉。但是呢，因为其实你说 Android 版本有没有？它也有 Android 版本啊，但是毕竟是不同厂商的软体，而且它这个它 OneNote 以前最早发展是电脑版的笔记型软体，它并没有发展手机版的笔记型软体，它是后来才发展手机版的，所以它的功能上当然还是没有像 Evernote 那么好。OK， 所以今天介绍这个 Evernote 软体哈，然后呢，这个 Evernote 的好处是因为它在 Apple 的手机或平板 ，Android 的手机、平板都可以用。OK， 也就是就算我在 Android 上做笔记，我有一个平板 ，Apple 的平板，Apple 平板只要你是登录同样的账号密码，你的资料一样会同步下来。OK， 好，另外还有电脑版的，就是刚才我们下载安装的那叫电脑版。但是还有一个什么网页版是什么？网页版就是今天刚才有些人已经登录进去了，刚才在网页你看到右上角有个登录，你就把它按登录了，你的账号就登录密码就登录进去了。所以它也有网页版的。网页版的好处就是，你只要哪一个装置可以开启浏览器，就算你没有装，像各位好，现在就正好跟各位讲了，刚才有人手机是不是装不起那个 Evernote， 对不对？装不起来，不用担心，你就开浏览器，然后一样打入3W.evernote.com，然后呢，它上面就有一个登录，你可以用网页版的登录，也就可以用了，你不用装 APP。但是装了 APP 的话会比较好，会比较好一点点。但是要先跟各位讲一下，你这个我们用 Evernote 的这个做笔记，它是帮你把资料存在云端，不是存在你自己的手机或电脑上头，所以它并不会占你手机的记忆体。OK， 它不会占你手机的记忆体，当然这是一个好处，但是它有一个坏处就是，你如果网络不通，对不起，笔记就不能下载下来。OK， 但是呢，你如果希望网络不通，但是资料还可以下载下来，要怎么样呢？那就付费嘛。来，我们来看一下哈，等一下再往下看。我们先来看一下，等一下我们的笔记分为记事跟记事本。OK， 什么叫记事跟记事本？先讲一下，记事就好像我们拿着一张纸出来的话，把那个资料写在那张纸上头，这叫做记事。然后好几张纸集结成册的话，那就叫做记事本，可以吗？所以你可以用记事本来对你的笔记做分类。旅游的做一个笔记本，美食的做一个笔记本，那个什么行政工作的做一个笔记本。OK， 然后另外还可以加标签，你每一则记事你可以加标签。加标签说这个是有什么关键字在里头，然后以后你在找资料的时候，你也可以用那些关键字来做分类，很快，待会会慢慢讲那笔记是存在云端的，所以呢，来看我们现在下载的都是免费版。免费版它有一些规定是说，你一则记事，就是刚刚我们一篇记事不可以超过25 MB。其实说多
好，但是说实在，到目前为止我用的情况之下，我自己常用的情况之下，还没有超过25 mega，一篇还没有超过25 mega，但是呢，一个月最多只能存60 mega，一个月只能存60 mega 在云端。OK，好像也好少了，这么少的资料，但目前为止还好，我也没超过，都还好，所以大多数的情况之下是不太会超过。但是如果你真的想要超过怎么办？想要超过，那你就付费个专业版了。但是等一下我也教各位，你可以有一些方法让你暂时一个月变成专业版。嘿，而且我先讲我们台北校区占了一个优势，我们先上。你想想看，明天桃园校区有哪些人要上的？等一下我跟各位讲，我这边口头先讲你只要推荐3个人，就是你推荐了3个人到他们的 email 账号，那正好他明天上课的时候都用那个 email 账号去注册，那你就具有1个月的专业版的功能。OK，本来我在想说，其实我们报名资料都收集好了，我这样一撒下去，就我寄给各位的话，那各位上去注册，我不是就已经那个了？我想说算了，反正我也用超过不了了，但是偶尔有几次我就真的，因为我常常有一阵子我在那边一直抓网页，我觉得哪个网页不错，一抓下来，那个网页的资料就比较大，一下子就会超过60 M 了。好，那所以偶尔用到1G 也还不错了而且我跟各位讲，存在云端的空间没有限制大小，等于说你终身一直用，你的空间会一直越长越大，但是你只要是免费版，你一个月都最多只能传60 M，就这样子的限定而已。每个月它重新算，对，还会在资料都还会在云端，也就是每个月你都可以，它会从头计算，然后你最多上限传60 mega 的资料量上云端，那所以你看你第2个月你的云端可能最多就有120 M，3个月就有180 M，它是一直这样增长下去，它没有限制，但是就是说，假设你这个月只用10 M，你那个50 M 它不会帮你累积到下个月，不行，反正它每个月都从头算就是了，所以你一个月突然增加为专业版的时候，你当月可以用1G 没关系，你就尽量用，赶快把它想办法塞一大堆东西都到1G，但是隔个月它又从零开始算，但隔个月它又是变面，又跳回免费版，你又只能用60 M，就最多传60 M。但是你云端就算你存了1G 2G 的资料，你随时打开那1G 2G 的资料都还是会下载来给你看。OK，好，那这边有写一下专业版的费用，一个月150 元，或者你要用年缴的，缴1年1350 元。各位可以斟酌。如果各位未来觉得这个东西越来越好用，而且真的是很有用处，各位倒是可以考虑。好，那这个呢，笔记型的软体有一个好处，它可以输入文字，你要手写手绘都可以，输入图片、照片、录音，还可以插入影片等等，这些都很好用。我举个例子过去我们常常比如说去旅游听人家解说，或者是呢今天去参加一个生态解说，因为我觉得常常到户外听人家生态解说，尤其讲植物，讲完了之后你回去你可能就忘了，对不对？有时候听人家讲完，这个植物真的不错，赶快拍个照。回到家你再看那个照片，叫什么名字又不知道，所以照片就照片。如果你今天看到人家什么，赶快把写笔记写下来，回去看到这个字，它长什么样我不知道，除非你还要再去 Google 打那个关键字，然后再去找那个图片，对不对？但是这个笔记，各位想想看，以后呢，人家在解说，你就走到户外，赶快他讲哪个植物，拍下来，照片插入笔记，然后可以在下面打文字，这是什么植物，马上就对应起来。但是，他解说内容好精彩怎么办？那个我来不及打那么快，手机没办法打那么快，那就录音，先把它录一下，是不是就很方便？甚至呢，录影也可以。OK， 但是建议尽量少用录影，因为他先跟各位讲，录影的功能，它在插入录影的功能也比较繁杂一点，比较麻烦，它必须
它在笔记的功能里面没办法直接让你用拍摄影片的功能，因为你拍摄一个影片档案就大，一下就塞满你这个笔记了，所以它是希望你尽可能不要去插影片。OK， 好，所以呢，我们这个等一下我们再来讲哈，我就开始操作给各位看了哈。来，我这边也用手机操作给各位老师来练习一下哈。如果呢，各位的 Evernote 啊，对不起，反而我的手机 Evernote 还没有装，我是另外一只手机有装。来，那对不起，我先到这个地方，各位可以先稍微看一下投影片的资料，然后等一下我这边手机